bird， 好 bird 这个字的母音呢在 ir 呢发成一个数字3，后面呢绑了一只马尾，这个音标我们就念成啊，记得舌头要卷起来。b 呢发成 bird， d 呢念成的，整个字我们就念成 bird。好，那 bird 呢它是个名词，中文翻成鸟。我们看例句，A bird flew past the window。 好，主词呢就是 a bird， 一只鸟。一只鸟怎么了呢？ flew。 好，各位 flew 还记得吗？ flew 这个字呢是 fly 飞的过去式。好，那我们以前已经有复习过了， fly 这个字呢它的过去式呢是 flew， 过去分词还记得吗？要变成 flown。 好，所以呢它的母音的变化从 y 变成 ew， 再变成 own。 好，这同学要特别注意到的。所以呢有一只鸟飞了过去。好，这边有一个字，这个字呢念成 past。 原本当作形容词，可以当作所谓的过去的，但是呢它还可以当作介系词。当作介系词的时候，我们中文呢要把它翻译成经过的意思。好，它呢从什么地方经过呢？从 window 就是窗户的意思，它从窗户呢飞了过去，飞然后经过窗户，那么我们英文就用 past 这个介系词。最后我们再来复习一次 bird， 名词鸟， A bird flew past the window， 一只鸟飞过窗户。